尝试不足好危险，跟他们一起生活要小心。那天我就是按照惯例起来，就是冰箱翻啊，想说哎呦找东西吃啊什么的。然后我室友就这样从房间这样手刀跑出来房间，他说你放什么在微波炉里面，你拿出来。把整个电锅就是铁锅。你真的想看一下吗？TVBS 欢乐台42频道晚间12点上班这档事。